大家好，我是小新妈妈，今天来挖竹笋。这里呢都是我家种的竹笋，进去看一下有没有竹笋。这些呢就是包粽子的叶子，叫芦苇叶。这里有3根，这里有好几根，这里2根可以挖了，前面还有1根大的。然后现在把它掰了，2根竹笋。这一根用脚踢断了，前面还有1根，怎么越看越多的竹笋？用手掰了。哎呀，这一根大的，一脚把它踢掉。看一下，这些都是被那些竹虫给祸害了。这些呢就是虫眼，那些竹虫它就是在这里产卵，等这些卵长大了，它又变成竹虫了。所以这些竹笋不砍也是没用的，长不了竹子的。都是，基本上呢80%的竹笋都有这些竹虫。看一下这些就是竹虫的虫卵有多个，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数都数不清啊。这一个呢就是虫卵，到时候呢它就能长到手指这么大的虫子，然后再变成那些竹虫。这些都是害虫，现在把它捏死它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好了，回家了。如果你喜欢小新妈妈的视频，可以点击关注、订阅我们哦。